看他会紧张吗？不会，我很紧张那个时候，对啊。为什么我一点都不紧张？你怎么会很紧张呢？啊，那看到美女通常都是紧张的吗？他跟十二年前有变化吗？变化好像不太大。都说90年代香港女性的气质是永远的神，在那个没有假发片、没有美颜滤镜的年代，她们各具特色的美依然惊天动地。在众多女神当中，不得不提的一定有张柏芝的名字。最近41岁的张柏芝直接在微博上晒出3指发际线的自拍照，这水平比标准还多一指呢，令人直呼这优越的发量我算了。不仅仅是发量，张柏芝的眉毛、睫毛都十分浓密，加上她自带的腮红和偏红的唇色，难怪姐姐就算是素颜出镜也很美。对于先天条件比较优越的人呢，大家都喜欢说是靠老天爷赏饭吃，而张柏芝是老天爷将饭送到他嘴里。之所以有这个说法，完全是因为张柏芝外形出众，演技也不错。第一次参演电影便是与周星驰合作《喜剧之王》，张柏芝饰演女主角柳飘飘，是一个在夜店工作的舞女，她没心没肺，一心只想着从嫖客那里赚钱。影片上映以后呢，张柏芝一举成名，这部影片至今仍然是经典中经典。张柏芝又接拍了电影《心愿》，并且还演唱了主题曲《心与心愿》。告诉我星空在哪头，哪里是否有尽头，就像流记得怎么唱，一起唱心愿，让你知道我爱你。这部影片里张柏芝不再是抽烟接客的柳飘飘，而是一个素面朝天的乖乖女护士，因此有了小岭青霞、新一代御女掌门人的称号。张柏芝无论从哪方面看都是无可挑剔的，而且气质也十分独特，纯真而不失女人的风韵，一颦一笑都是迷人的，无数男人为她倾倒啊。而且她也交过几个男人，但在大家眼中呢，谁都不配得上她。但谢霆锋的出现改变了这个想法，他年少成名，帅气潇洒，家世背景好，自己也有能力，有颜值有实力，和张柏芝是绝配。张柏芝和谢霆锋二人恋爱以后呢，得到了外界一致祝福，一时间成为最受关注的情侣。之后两个人高调结婚生子，一露面就能够引起轰动。原以为如此美好的一对可以幸福一辈子，但事情总是出人意料。在2012年二人宣布离婚以后，谢霆锋离开两个孩子和他曾经深爱的女人，开始了自己的新生活。随后他与前女友王菲上演了一场复合大戏。他们的工作啊，依轮 dry 唔 dry 啊？你成功嘅时候，你会令我开心；我成功嘅时候，你亦都会令我开心。歌都有唱嘛？你快乐，你是我快乐。如今张柏芝是育有3个儿子的单亲妈妈，而且年纪不小的她看着却很年轻漂亮，所以呢也让不少人都很好奇，究竟张柏芝怎么保养自己的呢？在一次综艺节目当中，张柏芝被金星问到了不少关于个人事业发展和个人生活的事情，而在这个时候金星就追问张柏芝说，一年买化妆品花了多少钱呢？在听到问题以后，张柏芝的回应够大胆，让金星都听愣了。只见张柏芝直接说3000，这样的回答也是让人感到意外呀。不得不说张柏芝一直很低调，尽管现在是身价上亿的明星，但是平常看她出现在机场的时候，身上穿的也还是几百块钱的衣服呀，没有一点炫富的表现，这是很难得。离婚后的张柏芝也将自己的精力全部都放在家庭生活上。金星在节目中问到张柏芝在今后的择偶标准，因为那时的张柏芝已经和谢霆锋离婚多年还是单身，所以问到了此问题。面对金星的问题呢，张柏芝很直接的回答，没有跟他一样就可以了。金星还问到有钱的还是没钱的呀，张柏芝回答，不要花我的钱。到底找什么样的没有跟他一样就 OK 了，没有这样就 OK 了哈。要帅帅的吗？啊，还行。要胖胖的吗？都不要太胖。有钱呢还是没钱呢？不要花我的钱。不花你的钱？对。那他带钱来可以要的？我不介意。不得不说张柏芝的回答真的是太直接了，惊呆了不少网友。不过张柏芝从出道以来，她的性格一直就很直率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